一天自习课上，班里特别吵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的肚子不舒服，特别想放屁，想着周围吵吵闹闹的，应该不会有人听见，我就准备调整放屁最佳姿势，丝毫没有注意到教室突然安静了。我的屁声格外悠扬，我猩红的脸对上了趴在窗户上班主任的脸，面面相觑。班主任走进教室，全场鸦雀无声了10分钟。我在桌洞里钻了10分钟。后来我看到地上滚来了一张小纸条，正准备捡起来看，一只脚落在纸条上。班主任指责了我上课传纸条的错误，并让我大声念出来。没事，你不丢人，不就放个屁吗？看到前半句的我，心里一阵温暖。老班才丢人呢。他裤拉链没拉，现在全班都知道他穿的红色蕾丝内裤了，哈哈哈哈。看着班主任逐渐变红的脸，我真的想给自己用脚趾头抠出个两室一厅。班主任一直沉默，大概在给自己抠城堡吧。在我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，班主任说出去。我终于松了一口气，不用再在这个空间里继续窒息了。然后脑袋突然抽了一下，回了句好的吗？空气凝固了。最后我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走出去的。现在转学去火星还来得及吗？